新闻要来关心武汉肺炎的影响着各地餐厅也是旅游饭店业者。讲起来，伊是真惨淡。苗栗有一间婚宴的会馆，媒体300外刀占7成，损失惨重。另外，伫南庄老街，尤其拢挂嘴暗，拢唔敢试食，业绩减差不多5成。垦丁有一间民宿，因为无人客，伊决定要封馆1年。 婚宴会馆零零清清，只剩几名员工。这是苗栗市上大的婚宴会馆，受到疫情的影响，2月份的业绩真惨。常被退了将近有300多桌啊。对，那其实，在2月份的桌数来讲，其实有占了7成去了。 除了餐厅有名的南庄老街，人嘛减少一半以上，而且这上大地色就是游客试食。但是你看，大家拢挂嘴啊，消费意愿无悬。对不对？要给他试试，他都怕了。啊，是哦。对啊，他不敢试试啊，口罩都戴着，大家也怕啊。赌城也占，对对对，因为其实到处都不好，所有观光景点。 观光景点游客减少，民宿业者嘛受到影响。垦丁有一间民宿，因为等无人客来，过去对2月开始封馆1档。 我们的5楼屋顶在漏水，经常在漏水，这样一进来不方便了。那我们就想说，先封馆整修了。原则上是这样，那以后1年过后，我就不清楚了，是不是还恢复还是干什么这样子？垦丁其他业者嘛讲，不管是退订，也是延后的情况，大约是有3成，大家拢真辛苦。嘛希望疫情会当赶紧退散，恢复收入。